大表姐，有粉丝说呢，他分不清 NPN 和 PNP 三极管是怎么控制的。那他肯定没学习。来，咱们这本书里就有。来带大家看两个电路。首先呢，大家都知道三极管有三条腿，它们分别是极电极、基极和发射极。NPN 三极管呢，它是靠接通正极导通。相反 ，PNP 三极管呢，它是靠接通负极导通。接下来我给大家搭两个电路，这个呢是8050 NPN 管子，咱们接一下电，来接负极。来看一下，接正极三极管导通 ，LED 灯点亮，这就是 NPN 三极管的控制方式。这个是 PNP 的电路，咱们上电。负极接通，三极管导通，点亮 LED 灯，看会了吗？学会了吗？